定很高啊。你看我看那一整箱全部都是你们刚刚拿那些证明而已。一定有料吗？然后讲什么？所以这个人十一点，唯一一个人。是唯一一个人。这一车厢6000万，就是30号还有一点就这样子。他下个月就在这。其实这个会比那个这个班车7K 吗？其实是这个，搞这个是比这班车还难。怎么说？因为泰鲁格号说真的，我相信大家想要坐泰鲁格号就网路订票才能订到，对对不对？对。那然后其实如果你网路上没订到，你们可以去车上询问看看还有没有车票。哦。哎，因为客满啊，这班有客满啊。今天这个专车是不一样的，但是今天至少有1/3以上的人，好，200多人。哎，我们走啊，走。